本所严谨于2011年4月27日下午17时许，在高雄市九如事务高雄银行前，发现两名男子共乘一部机车，停在红线上。警方欲上前劝导时，该名男子拿着一把铲子，转身向后背对着警方。警方觉得行迹可疑，上前盘查，发现该名王姓男子是桥头地检署所发布之公共危险案遭通缉，警方立即上铐逮捕，待反所侦办。警方在此呼吁民众切勿心存侥幸心态，如遇地检署或法院调查审判时，需依规定到案说明，切勿因侥幸心态因此遭羁押或通缉。